好，再来我们看到这个北市警局在30号深夜指示各分局针对辖区治安的热点，还有黑帮帮派的这个组合为事等营业场所实施封闭式的临检，以及要查缉扫荡作为。在选举前后之际呢，强力的减速黑道及帮派非法枪械及毒品案件，以彻底肃清暴力乱源。台北市大安分局动员大批警力前往辖区酒店大阵仗临检。小姐穿着一身清凉排排站衣，核对身份，除了要查缉是否有帮派分子，也会针对枪械及毒品彻底肃清暴力。重点的路段以及连外的重要道路，我们也实施封锁式的这个路检勤务。近期枪击案频传，台北市警局针对辖下八大行业等特殊场所进行扫黑行动，不容许帮派分子破坏社会秩序。借由这些强力的一个扫荡作为，来展现我们警方严正执法，在选前我们都会持续强力来执行。数十名警力整装戒备，全台扫黑行动再扩大，任何可疑人士都不放过。黑枪窜流全台，严重影响治安，警方还要上紧发条，别让不法分子继续作乱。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